艺术融入生活。来看到新竹县竹北市这位退休交响乐的团长陈荣生，改造提防集结了短笛、法国号等退役乐器，组成一支火柴人交响管乐团，装置艺术。民众来到隘口堤顶一街呢，还能够拿指挥棒指挥，成为打卡热点。长笛、竖笛，还有萨克斯风，火柴人乐队站在草地，摆起各式姿势演奏。竹北隘口堤顶一街这处堤防很吸睛，让路过的人眼睛都为之一亮。那环境整理是第一个要务，我们就把这环境先整理好。那么紧接着我就想说，如何把这个地方更加以美化。那因此呢，我就想把我以前职场上的这些带乐团的经验，能够这个把它呈现在这边，做一个装置艺术，利用这个废弃的这个乐器，把它重新再制造出一个新的生命。所以我就把这个装置艺术呢，就把它做起来了。原来装置艺术来自桃园交响乐团退休团长陈荣生之手。3年前回老家整理环境时，激起内心躁动的音乐魂，找来家人一起美化堤防，修剪杂树杂草，铺设砌石之外，也定制40支火柴人，更透过好友力量收集像是短笛、法国号、苏沙号等各式各样退役废弃乐器，组成一支完整交响管乐团。蓝天白云下空下的指挥台位置，吸引每位路过民众忍不住都站上去体验，当起指挥家大显身手。堤防艺术结合两侧钢琴黑白键阶梯，还有 LED 双星造景，让夜晚堤防小径增添浪漫氛围。尤其呢是在傍晚时分哦，夕阳余晖哦，凉风徐徐，再加上水车带动的潺潺流水声哦，那个星星相印的粉红色 LED 灯哦，是多么的浪漫。美好的事物让所有人来分享。那我们也希望，爱好音乐的人也可以一起来跟我们，共同来继续往下发展。73岁的陈荣生退而不休，浑身散发交响管乐魂，音乐热情持续在合体燃烧，装置乐团融化冷清街道，美丽艺术更成了拍照打卡热点。